看来首届全国文物商店柜台交流会，上去看看。文物商店应该在上面，这都地摊儿，这都地摊上没有上。地摊咱就不看啊，咱直接上楼上找文物商店去。这多少钱啊？啊，这个哪个？西瓜罐。西瓜罐26000。26000，啥品相？全品，然后盖子呢跟这个底身呢是两个导后配的啊。行，能看一下吧？可以。西瓜罐26000。哦，这老包浆的，没有洗。这文物公司的，西安的。西安过去西安店。这有折没？啊？这没有折了，这是我过去买的。哦，您买的这这26000有点顶不住啊，大哥。年份好。中期的吗？清中期的吗？清中期的，岁寒3有。东西稀，少见。梅花和这种化工少。2.6啊，这盖子稍微的不是很稍微，可能是过去一对儿把那个配差。好吧，26000啊。哇塞，这没啥人啊，人不多呀。这咋回事啊？这边也没啥人啊。这都是玉啊。巨多。这是咋的？我来晚了还是来早了呀？都没咋开门啊。看着文物公司说是有交流会，都没来呀。得了，逛会儿地摊吧，这咋整呢？上去就那么一家，有一个罐子，其他的都有点，要么是玉，要么就看不懂。